那么大家好啊，欢迎上每一节目。这一集呢，咱们得讲个真正的硬事儿了啊。那么美国的布林肯呢和防长的话呢，奥斯汀呢已经抵达了这个基辅了，是吧？和泽连斯基开始进行会谈，是吧？那么说实话呢，从之前跨过一步，跨过十几英尺，进入到他的这个阵地，是吧？到今天，直接到基辅去，那是为什么？道理也非常简单，俄军呢现在打的并不理想，是吧？开战呢500公里长的战线，开战到现在也有好几天了，是吧？那么推进了一些优势的地点，这是事实，是吧？但是呢，我之前也说过，是吧？他在前期攻击之内发动这么长战线，这么大的时间准备，是吧？他取得一些出奇优势，这个没有问题，是吧？如果连这点出奇优势都取得不了的话，那真的就什么也别说了。更何况的话呢，现在也仅仅是取得了这点的优势，是吧？那么这个呢，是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美国要继续下场的关键，是吧？那么现在的话呢，双方的讹诈都开始了，因为美国人呢在进行核讹诈，是吧？俄国人呢也开始进行核讹诈，双方都在于芬兰这块儿，是吧？都进行核讹诈，而且的话呢，美国也说了，如果呢这个乌克兰人呢受到了核打击，那么美国人呢就要核打击那个俄国人，核讹诈呢，你放心，都是呢双方互相炸，是吧？谁也不会真正的是使用核武器的，为什么？都不是光脚的。都是穿着鞋的，谁会真的使呢？谁也不会，对吧？所以说白了呢，玩到最后关头，我估计呢，双方会在一些比较冷僻的地方进行核试验，对吧？比如说往北极扔个核武器，或者在太平洋里扔个核武器，是吧？哪怕在大西洋里呢，反正就这个意思，哪儿没人哪儿冷僻，扔一颗，让大家看看自己的能量，是吧？把核讹诈推到最高顶点，这个呢，我估计是双方要做的。但是呢，前线的这个士兵双方之间的交战的话呢，仍然会持续，对吧？因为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现在也退无可退，是吧？因为马上就要加息了嘛，交这个钱是要投资的，对吧？那么美国人呢，这一把呢，他也是这个来势汹汹啊。那么接下来的会谈呢，我估计呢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呢是军援肯定是要继续提供的，是吧？因为要钱的话呢，要武器的话呢，现在西方人已经进来了，这就跟你玩炸金花是一样的，是吧？赌博是一样的，对吧？一开始呢，咱说好了，就是5块，是吧？5块一把的，那边说50，是吧？这边就该说500了，说了500，那边就5000，下边就该5万，5万之后呢就该赌命了，是吧？那为什么呢？因为筹码的扔在这儿，你想让别人下桌，别人为什么要下桌？这一次我还是这句话，你始终要明白，这场仗越打，谁的经济越完蛋。欧洲人的经济越完蛋，欧洲人完蛋了，对于美国来说有什么障碍呢？对不对？美国本身就是为了吸引欧洲资金回到美国去的，对吧？就算它加息缩表做不成，就算它通胀再起来，对吧？它还有债务美元，最后这一条路可以走。当然，它进到这个路里了，它就再也出不去了。未来的结局也是注定的，就是对于美国来说，它最好的结局其实也是赢了战争，输了未来。这个就是他最好的结果了，是吧？更何况的话呢，他要赢不了，那他就只能更加速的失去未来，对吧？那对于未来来说的话呢，美国人想要掌握胜机不是那么容易，是吧？想要转变这个未来的这个糟糕环境也不是这么容易，基本上转变不了了。但是呢，他豪赌，在这上赌，起码能证明美国的能量。如果他不能证明美国这个能量的话，那么接下来的话，别说武统了，别说东亚、东南亚了，是吧？他整个的势力都会进入到全面衰退。那么接下来的话，你会看到整个世界的烽烟都要点起来。说白了，什么意思？美国和俄国在这刚，是吧？美国如果不上桌是可以的，上了桌那就必须要赌下去。如果他退出了，明天说出新闻了，是吧？俄军胜了，为什么呢？因为美国退出了，不再支持乌克兰了，是吧？那么美国的后续结果，它后边的大量的势力就要全部翻转。到时候澳大利亚的话，还亲不亲美，那就不好说了，是吧？整个事业的亲美体系就将背离美国，这个对于美国来说能不能接受，是吧？那么咱们拭目以待啊。从现在来看的话呢，到了基辅之后，是吧？这种援助呢会增加越来越多，而且你要知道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现在的乌军很多人就会使美国武器，对吧？因为很多人都说，你看武器给了他们也不会使，那你说这标枪、毒刺，是吧？弹簧刀这些武器他们怎么使出来的？对吧？那前线打呢？前线打的这是现实的，那标枪怎么就一下就扔过去了呢？说白了，秘密不知道培养了多少人，是吧？那现在的话呢，美制的武器，对吧？到底能在多大范围之内能被使用？这个真的是很成问题的，因为
对于乌军来说的话呢，乌军只要化整为零，把会使用美军的武器的人插到自己的这个各个部队里，是吧？作为培训员，那么很快他们就都会使了。哪怕说最后真正去发射，是吧？发射标枪的这个人必须得会使，是吧？那接受过训练，那其他的几个小队的其他人去护卫他一个人就可以了，对吧？这个就是很现实，更何况大批的人在那儿不停的这个在西边进行训练，对吧？那现在呢是这个方向，而且为什么现在要去呢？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还有一个利好的情况就是马克龙赢了。马克龙赢了之后的话呢，马克龙的政策到底怎么样？是明天出惊人之语，是吧？还是继续按照这个常规政策来做？如果按照常规政策来做的话呢，太爷的忠实的仆人是吧？那就多了一个，是吧？那再来的话呢，继续援助乌克兰，那么战争的话呢就会继续持续。所以现在对于俄国来说，最好的结局也就是仅仅是把那些土地吞掉，能不能让美国人把制裁放下来，这才是关键，对吧？那如果美国人不把制裁放下来，他的卢布支付体系将来就会变成一个点，是吧？那这个点呢是什么呢？就是他买卖能源的专用款。那这个专用款只能去讹诈谁？只能去讹诈欧洲人，他讹诈不到美国身上，对吧？美国人天然气、石油，是吧？人家都能搞得到，是欧洲人必须得点。所以很多的评论和评论分析认为，欧洲贵了就导致美国贵了，这是非常错误的。欧洲贵的是欧洲的事儿，它不是美国人的事儿，对吧？这一点你一定要搞清楚。你不能说啊，我认为我打击了欧洲，我就打击了美国。欧洲是俄国在未来的帮手和他的朋友。现在西欧这些国家还在扛什么？扛的就是这个东西。如果他有一天他不扛了，他扛不住了，他只能全都倒向美国了。那个时候，美国手下的势力，它只能是一个势力，它不是美国，对不对？你的打击虽然说油价上涨、天然气上涨会让美国的通胀一直往上涨，这是不是？是。但是美国真正通胀的源头到底是什么？是美国疯狂印钱所致，对不对？石油只是进一步推高了它这个东西，对不对？而不是说美国的经济非常正常。完了，突然来了石油价格上升，完了美国躺地了。美国的金融危机是吧？从08年开始算，走到今天已经14年了。按10年一个金融周期来看的话，它的金融危机早就应该爆发了。现在只是这个能量和这个火山爆发的非常大，但是它这一波要玩加息这个游戏了。也就是说，接下来通过加息，然后所有人都认知到美国股市要跌，那么美国股市跌了，完了它之后它介入债务美元去借钱还钱。这就是现在美国人的战略。说白了，美国人接受这场冲击是吧，也要准备开始接受了，对吧？而不是说美国一切都是发展的好的时机，是吧？它的金融周期刚开始，它的钱都已经准备到位了，要进新的生产里了，完突然之间中断了，是吧？给它造成巨大损失，是这样吗？不是这样的。它的金融周期已经结束了，就本身就要进入到这个动荡的这个周期当中了，是吧？那好多老乡绅们都开始去买田买产了，那这个时候对他来说的话，他就等待着这场冲击，对不对？那既然他已经上了桌，那他就要把这场仗打下去，这场仗打下去对他来说才能降低他将来的融资成本。融资成本高低，这个对于美国来说的未来，尤其是债务美元这个游戏来看是非常至关重要的。我没跟你讲吗？未来人民币会上升，这个是几成定局。人民币的支付占比上升了，那么美国、欧元是吧？日元谁让出份额？现在日元你也看见了，日本人现在正在疯狂的印钱、转子弹，他们内战是吧？那么日元的地位将来肯定是不行了。那么接下来就无非是英镑、欧元、美元3个货币在这儿扛，谁扛得住，谁扛不住，让谁的份额被人民币吃掉，对不对？那对美国来说的话，他当然最愿意的是什么？是让欧洲人嘛。所以未来如果马克龙他硬不起来，那么结局是什么？是欧元的地位进一步下跌，而且现在的现实就是这个东西，欧元的占比下跌，人民币去吃掉欧元的份额，美国保持了自己的份额不变，是吧？哪怕说有一些损失，对吧？它维持住它的势头，比如说占到40%，它基本不变，那对他来说这个游戏就完全可以接受，对吧？那只不过呢，最后他的这个进入到新时代的这个能力变得更低了，那他就只能玩债务美元这个游戏了。那他就像我最开始预测的那样，这就只能玩债务美元这个游戏了，对吧？即便没有这场战争，他最后也是进入到这个游戏当中。
那么进入之后，它的成本、融资成本是低是高，就直接关系到了它在这个游戏里能玩多久，对不对？那么如果说40万亿是它的极限，那它就只有10万亿。这10万亿的借钱空间，它的融资成本越低，它是不是能倒手越多回一轮呢？它的融资成本越高，它是不是倒了轮就越少呢？那它做这个游戏来看的话，这个钱10万亿的空间倒腾来加了杠杆之后，是吧？那倒腾出多少钱？那这些钱如果倒腾不了，是吧？融资成本上升了，和他投资乌克兰打仗来建立自己的威信，你说这两个做哪个选择？我觉得这个不难选吧。这么跟你讲吧，明摆着跟你说，如果明天是吧，比如新闻出来了，泽连斯基是吧会见了这个拜登，两个人不欢而散走了，是吧？美国说了，从此以后再也不援助乌克兰了。明天美国的信心就会被严重打击，将来它的融资成本就会暴升。它通过加息之后，它需要还的钱，每日的钱也暴增，这就是它所必然面临的局面。这个局面它接受还是不接受，对吧？我觉得拿计算器他们都给测完了，是吧？那如果明天宣布了美国坚强的支持这个乌克兰到底，是吧？那么租借法案什么的要更加加码，给更多的武器、更多的军援，是吧？那将来它的借款成本下降，仅仅借款成本下降这一点，就远比借款成本上升要多得多，是吧？那这个钱一对比，到底谁多谁少，谁乐意谁不乐意，其实就已经很清楚计算出来了。对吧？那么这个融资成本呢，到底是低还是高？这个是美国现在最关注的问题了。马上加息这场大戏，今天都25号了，5月就要开始了，是吧？在这个阶段来来，能不能提振这个美国的借款的信心？那这个对它是非常关键的。如果大家都对它没有信心了，这个份额如果让人民币吃了，也就是欧元、美元、英镑的份额都被人民币吃掉，那么人民币的成长空间就会快速上升。对吧？那么对于现在的美国来说的话，那么美国就得疯狂的援助这个乌克兰武器，这就是俄国现在所面临的真实问题。我还是那句话，俄国当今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是他在历史上从来没有遇到如此孤立的状态，对吧？拿破仑有英国，希特勒的时代有美国有英国，今天他有谁？他有中国吗？那中国完全帮了他，中国的经济怎么办？中国原本的发展计划怎么办？全都陪着他吗？他用1.7万亿撬动了咱们17万亿，都倒向他吗？在我看来，他不够这个量。你拿什么东西赔？你远东的利益还是你远东的份额？那些东西不够。为什么？因为他现在不怎么值钱，就这么简单。我有钱，我投资东北，东北还有的是资源呢，是吧？我为什么要投资你？你给我什么？对吧？那这个是很现实的。对不对？那国家的领导人是吧？他也要计算他的成本的。各国的领导人都需要计算成本，你不计算成本，不去算账，是吧？怎么可能说平白无故借你呢？这么说吧，斯大林要求毛泽东是吧，在前线顶着的时候，斯大林想的是让毛泽东输掉，然后他就不用给他任何支援了。那为什么第2次战役之后，大批的苏式武器才进到了志愿军的手中呢？对不对？那不是因为志愿军打胜了吗？是吧？所以说完了呢，在乌东这个战场上。是吧？俄军能取胜，那么才有未来的谈判空间可谈。如果俄军继续打成这种僵持状态，美国在这就要继续投资，因为将来证明了，是吧？它的投资是有效的，美国能量是非常强的，那么它的融资成本就会降低，融资成本降低，它将来闪转腾挪的空间就大。那对他来说的话，才能在后续的债务美元这个游戏里去玩。那它的融资成本高了，它就只能加速的完蛋，是吧？那它这个东西。这个账并不很难算，最后的话呢，这些数据、这些东西他们都有，是吧？那么从现在开始援助他，援助到底都援助了他多少？而且欧洲也援助他不少，是吧？那说白了，这场战争能不能继续打下去，拭目以待，好吧？那么这一节呢，先到这儿，看下一节内容啊。那么这一节呢，咱们得讲讲硬事儿，是吧？现在德国前总理施罗德周六的发表，在《纽约时报》上的采访当中，他表示呢，长远看来，无论从政治还是经济层面，都无法孤立像俄罗斯这样的国家，是吧？他认为呢，德国的工业呢需要，是吧？来自乌克兰的原材料，不仅是石油和天然气，还包括稀土，这些原材料呢不可能被轻易替代，对吧？那么现在呢，你们怎么看，是吧？施罗德他们这些人呢还在坚持啊，我还是这句话，是吧？西欧这块的话呢，还是有国家在坚持，像德国这些国家，还有人在不停的坚持。
那这个坚持还能坚持多久？这个真的是很难的这个问题了。因为在德国内部政治当中的话呢，对于绿党来说，现在呢自然是打起12分精神，是吧？非得要死磕到底，非得要给这个乌克兰运资源。为什么呢？因为要扩大自己的基本盘嘛，对吧？那么自己呢，从一个窜起的这么一个党派，那么将来想成为一个固定的，甚至是实力上能跟这个社民党是吧，能跟基民盟是吧三足鼎立的这么一个势力，他必须要在这次的当政当中进行博弈，对吧？那甚至的话呢，引发内部的分裂，他也在所不惜。说白了呢，就是德国内部的绿党向德国人表明，是吧？他愿意呢跟着欧洲的价值观一起跟俄国死磕，是吧？那么反过来的话呢，对于社民党来说的话呢，他得顾着点自己的经济，对吧？因为现在欧洲的通胀率呢已经飞起了天，是吧？经济损失也好，经济的障碍也好，都已经上天了，是吧？那么欧洲未来的发展，尤其是经济发展这块的话呢，会越来越发展不畅，这个也是现实。那么最后的话呢，欧洲松口买俄国的油气，是吧？这个最后的话呢，也是没办法。当然，这个对于绿党来说的话呢，他会把责任呢全丢给这些社民党这些人，是吧？反正他们最后呢就是这招，而且德国的这些生猛的这些人，是吧？他们会一刻不停的宣传，是吧？俄国有多坏，那么最终的话呢，非要跟俄国死磕到底。所以说白了，西欧这3个国家，意大利、德国和这个法国3家，是吧？到底在多大程度上还能对抗？这个是非常关键的。因为东欧你看见了，不给糖就闹，是吧？因为法国人顶不起来这个劲儿，那么对于欧洲人来说的话呢，其他几个国家是吧，能不能顶得住？那他们也顶不住。他们顶不住的话，他们必须需要美国，因为美国如果再撤了，法国也顶不住，那他们靠谁去？如果没有这场战争，是吧？那么他们呢说这个话呢，还能直接被3家否定，是吧？如果有这场战争，那最后你说能怎么办？而且现在呢，未来啊，最可怕的是什么呢？就是将来在欧洲大陆上，整个或者西方世界整个掀起一个狂潮，或者掀起一个新的思潮。只要你亲俄，你就不是好人，知道这意思吧？这个潮流一旦掀起来了，就跟麦卡锡主义是一样的，是吧？是麦卡锡吧？是吧？是跟那个主义是一样的。而且你要知道，西方人他们受了长期的这个训练，对吧？从冷战时期开始，一直他们就说，就是苏联人不是人，苏联人是魔鬼，是吧？这个长期的训练，我说句实在话，走到今天，几十年如一日的说，是吧？所有西方人脑子里有一个开关，现在他们只是要拨动这个开关，把这个开关拨开。这个开关一拨开，反俄浪潮也好，反俄成为一种共识。那么将来为俄国说话，是吧？为其他方向找出了的这个点，这将来可能就会被关闭。那这个点如果被关闭了的话，那么将来怎么办呢？对吧？当亲俄成为一种罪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是吧？那他们只有转向了。所以就像我说的，是吧？3种人，那么一种呢是知道真相，愿意坚持真相；第2种人知道真相，但是是假装呢，这需要的真相才是真相，就揣着明白装糊涂呗。第3种人呢，就是不知道真相或者不在乎真相，就是为反俄去的。这3类人将来在整个欧洲大陆来说，到底谁占谁，是吧？占上风。如果最后是反俄的占了上风，那些揣着明白装糊涂的人，是吧？只要不真实影响到他们的利益的时候，他们也就没有必要站在俄国这边了。那么将来这2拨人势力越来越大，那说句实在话的话，那在西方也是吧，兴起属于他们自己的这个麦卡锡主义，是吧？那么甚至是就跟这种思潮、这种狂潮起来的时候，谁也阻止不了。那个时候的话，那些政客怎么办？就都得倒向什么？都得倒向这个美国这边了。所以说句实在话，说句不好听的，今天俄国在乌东战场上能取胜，德国这些人才能说俄国的好话，对吧？如果在乌东战场上取得不了优势，德国这些人他们想说都说不了，这是很现实的东西，这不是我跟你这编的，对吧？那现在的话呢，支持俄国或者愿意跟俄国走，或者愿意跟他交易的人已经越来越少了。而且你也看到了，北溪2号基本已经都修好了，修好了就等于通气就能使了。那如果没有这场战争，是吧？德国跟美国那还能刚一刚，双方做交换做妥协，没准北溪2号就通气了。北溪2号只要一通气，那么俄国跟德国之间的合作就直接开始了，那就不需要乌克兰的事了。那么将来再建北溪3号，甚至北溪4号，是吧？输气量越来越大，将来不从乌克兰那块过气了，是吧？将来油料的话呢，没准也从那个方向走，或者转向别的方向，对吧？那对于乌克兰来说，它就被动的多。乌克兰在未来的谈判桌上，它的实力就要下降了很多。但现在呢，这一切都已经成为泡影。
是吧？将来的北溪2号还能不能被真正的使用就不好说了，对不对？就算最后他们同意了用欧元结算，那么你要是一个欧洲人，你怎么看待这个事情？你觉得一个欧洲人他愿意接受的是什么？对吧？那这个没有办法，对于欧洲人来说的话，欧洲人只能往这个方向去选。当这个思潮兴起来之后的时候，是吧？那么这些能合作的人就越来越少。那么将来这场战争，即便是战争，俄国取得了胜利，在对将来的贸易发展当中的时候，对俄国到底还有没有利？原本美国人是吧，他的思潮逐渐就要退潮了，是吧？那现在的话，支持美国的思潮又起来了。那么将来等这些思潮都起来，任何支持俄国的言论到那个时候都出现了麻烦，那怎么办？对吧？这是很现实的东西。就算这些政客们想支持，最后没办法，他为了选票，他也没办法了。那个时候是吧？那还能怎么着？是吧？所以德国这回呢，你也看见了，给了钢盔，好像是说给了拖车，是吧？给了各种这个跟战争直接能开火就开炮的东西都没关的东西，是吧？一直在这儿苦苦的熬着，一直在这儿苦苦的支撑，这个咱实话实说也是事实，对吧？但是这个苦熬还能熬多久？而且现在德国的豹2好像已经向东欧国家开始供应了，这个对于德国来说倒是无所谓，因为他本身就希望这样，是吧？他把豹2输送到东欧国家越多，将来他的军工产业这块他越好，对吧？而且将来，是吧？现在好像最新的消息，德国好像向这个波音要购买飞机，德国人在自主性这条路上还能支持多久？而且这一切的话呢，那也不能全赖德国。德国在2战之后呢是战败国，是吧？它的武器发展、军工发展受到了进一步的限制，是吧？那想靠着法国，法国现在提不起劲来，现在他想向空客下订单都很难，对吧？法国现在是吧又忠诚的这个伙伴了，那你说怎么办？欧洲的自主性什么时候才能有？如果欧洲的自主性没有了，将来最可笑的这个结果就是欧洲人在放血，欧洲人降低了他的占比，欧洲人的经济在受到损失，欧洲的发展在被遏制，然后美国人得利，然后美国人笑嘻嘻，美国人笑哈哈，是吧？而且这里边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啊，如果这个情况能接受，是吧？通胀呢高了，也就是无非就是挣钱能力少了，是吧？社会矛盾增加，是吧？金钱的能力这个降低了，是吧？各种发展降低了，排后了，这也就是这样，也就忍了。如果搞起来欧洲的金融危机，到时候你说美国是落井下石呢，还是倾囊相助，是吧？等经济危机爆发了，那么欧洲的经济发展不畅，那个时候它对石油和天然气的需求是上升呢，还是下降，是吧？那这个呢，就只能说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了。所以欧洲的未来越暗淡，对于将来的俄国来说越不是好事。但是想要能够对抗美国的人正在变得越来越少，这些人将来被怼的都不敢出来说话了，是吧？甚至一被说话就被调查，一被说话就被攻击，是吧？到了那一刻的时候，都没人出来说了。那最后只有2个声音，一个呢是揣着明白装糊涂，一个呢干脆就认为俄国不是人，就只有这2个选择。当这种思潮彻底形成的时候，是吧？那这种对抗最终衍生出的结果就是欧洲和俄国本身它未来的经济发展都下降，然后美国人他们得利，是吧？那这一幕呢，在历史当中呢，确实非常可笑。但是历史呢，就是比小说硬。小说这么写呢，你会认为小说作者胡编乱造，但历史就这么敢演，是吧？就这么敢发展，对吧？这个就是现实，对吧？问题在最后没人能出来顶啊！你就算现在说你让这个法国人出来顶，是吧？法国能出来顶吗？你觉得在未来几天之内，是吧？这个马克龙到底有多大能力放豪言出来跟美国死顶，是吧？那如果放不了豪言，那最终的结局是个什么方向？那大家心里也就全都有数了，是吧？所以未来的发展和未来的趋势呢，基本上就这个路径和方向，是吧？所以最后这种思潮形成了，没有任何人能跟美国人说不，是吧？完了，反而呢，支持俄国的声音都消失了。那最后这场双方之间的对抗，就算俄国人赢了，反俄的思潮也降不下去了。那个时候怎么办？是吧？这些投资都化为泡影了。那会儿德国人、西方人，是吧？欧洲人又团结在美国身下了，怎么办？没办法。好吧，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谢谢收看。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话呢，可以点阅订阅小铃铛。
有没有值得分析内容，话呢为敌人分析。那么今天这一题呢就到这里，谢谢收看。